本期话题：虫草花的功效与作用禁忌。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它主要呢就是补肺益肾止咳嗽以精血补气，那么这是它基本功效。那么实际上在现代药理研究啊，第一个是提高免疫功能，那么提高免疫功能呢，对抗癌呀、抗肿瘤啦、抗氧化，这是它的一些保健功能。另外呢，它具有了降糖降脂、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另外呢，它因为抗氧化，那么具有抗衰老作用，对皮肤的润泽呀、养颜啦、抗衰老，这都是比较好的。但是虫草花呢，我们讲它虽然也有这些保健功能，我们呢也不是说所有人都使用，对于体质体实的人，尤其是外有风寒的人或者外感疾病的人，是不能使用虫草花的。